各位迷者大家好，我们是泰哥神洗，那念台语就是泰哥爱行 C。那为什么是泰呢？原因是我是从那个泰山职运中心数位电子训练班这边，那在那边所学呢，搭配我们的一些背景，还有我们的一些想法，所以我们利用呢电脑视觉还有人工智能，那我们把这个结合以后呢，做成一个智慧的洗衣店的营运管理系统。那针对目前的洗衣店的缺点做改善。那现在秋天到了嘛，那大家第一件事要做的可能就是把家里的厚棉被，然后或是一些冬天的衣服、秋天的衣服拿出来洗。那现在呢，可能去自助洗衣店呢，因为目前没有预约系统，所以你可能带了大包小包到了现场，然后结果没有洗衣机了。那这时候你可能有一个选择，一个回家，然后等几天再去洗，然后再来就是你可能就是转到别的地方去。可是问题是说，这样你会浪费很多时间，那这是一个问题。另外就是目前的洗衣的管理系统呢，它并没有把比如说一个月用多少水或者多少电，还有多少瓦斯，把它做一个统计，所以管理上也非常不方便。那另外就是目前呢，我们知道我们台湾的物联网技术非常发达，所以我们希望可以把这些技术整合来解决以上的问题。那我们产品特点呢是，第一个是搭配手机跟我们家用电脑，然后再者呢是我们的就是监控的系统，那另外就是我们整体本身的数据的分析系统，那下面会做一些介绍。那首先呢，这个系统呢，你可以很简单的使用你的手机或者是你的桌垫，就可以在线上我们的网站，然后去预约你要的洗衣机。首先，你上了我们的网站以后呢，你会看到日期，你可以先预约，就是针对你有空的时间呢，你去预约你要的日期还有时间。那另外就是你除了日期时间以外，地点你也可以自由选择，你可以选择离你家最近，或者是说相对来讲比较没有人去的洗衣店。因为我们的系统上会显示说，哪些洗衣店呢有哪些洗衣机是空的，那或者我们往后会提出一些方案，那这些方案是说鼓励大家在离峰时间去使用这些洗衣机，那或者是就是离你家比较远，但是你愿意稍微走一点距离，但是那没有人在用，那就可以去使用。那你选好时间地点以后呢，就可以进行大中小。按照你需要的洗衣的分量去选择。那再者就是，因为我们花了蛮多时间在等待洗衣的过程，所以我们这系统呢会针对洗衣啊，或是脱水，或是烘衣服，你不必本人一直在那里，你可以离开那个地方，那你的手机可以上那个网站，你持续可以监控你洗衣的行程，并且在洗衣结束的时候呢，它会告知你，洗衣已经完成了，你可以回去取你的衣服。那另外就是我们这个系统呢，因为近年来这种销很多，那洗衣店有一些那个心理有一些问题，会去偷东西。那这一个系统会针对你本人所预约的洗衣机，只有你本人回去可以打开它。那这有个人化这个并且防止衣服被偷的状况。再者就是这整个系统呢是会统计每个月的营业额跟使用人数，那管理者会非常方便的去管理他的洗衣店。再来就是我们呢，因为洗衣店呢，基本上我们会加装一些监视系统，就是监视器啦。那我们还有一些搭配软体的，比如说电脑视觉的部分，我们会去统计，这洗衣店有多少人？那如果没有人的状态，我们去控制照明，减低那个电量的使用。那我们的系统规划呢，是目前是使用嵌入式系统开发法为中心，那搭配 Linux。那网络的部分，我们会建置网络跟资料库。然后电脑视觉的部分，我们目前评估是 Python 跟 OpenCV 是可以做到的。那我们市场价值主要是省时，我们可以用网络随时监控，可以实现大的时间。然后安全的部分就是我可以随时监控系统状况，还有大数据可以收集资料。那目前我们已经有建置好一个网站，那当然还在修改中，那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看。那这是未来展望，这个系统也不只用在洗衣店，或许可以用在网购无人店。
对吧？